像刚刚医生讲到的那一点，就是老板哦可能是先生，然后总经理可能是太太。那你们对于人事的任命哦，比方说啦，你就是跟公司里面某一个员工有点合不来，会有点怀疑他，或觉得他哪一方面不太好，但是阿良却很挺他，觉得他很好。像这样子的状况，你们有没有发生过？如果发生，怎么解决？那时候我们楼上就是要真人，然后呢，他那时候其实有一点急。然后我们那时候就一直在找一个，因为其实经理这个职务还蛮重要的，然后我们就一直在找，一直在找这样。那其实那时候一直很没有很适合的人选，然后那时候身边就有一个朋友推荐了一个，就是可以做经理的人进来这样。那其实我，所以为什么我跟你讲说真人的时候，我都是看脸，要有那个缘。我觉得员工很重要，你要有那个缘，你才能静下心来跟他讲话。有些人虽然你觉得他能力很强，可是他就是没有那个缘的脸，你就很莫名其妙想对他发脾气，就没有办法相处。就是会有员工是这样。然后那时候那个员工进来的时候，我就觉得不会到很不舒服，但是觉得就是没有，好像没有那个缘啊，就觉得他好像不是我们公司的人，就跟他在一起不是很自在。对，因为像我们公司定期去聚餐，就觉得大家是一家人，知道吗？就是真的就是一家人，就觉得你会想要去关心他最近发生的事。可是对于那个员工，我就会觉得好像永远要很勉强的去跟他热络这样。然后我就跟李佳讲说，其实我觉得他的办事能力好像也还好，然后也没有很努力的想要去做好他的职位。然后那时候呢，因为可能他也在急，然后也可能爱面子，因为这个人是他力保下来的嘛，因为那时候可能也急，想要找一个人这样。然后我就跟他讲说，这个人可能有点问题，这样就可能他不会做得太好。然后他就说，拜托你不要这样子好不好？你是怎样？什么都要管？就是怎么吵架？怎么会这样子呢？然后他说怎么会这样子？什么都要管？那不然你觉得他不好，你就找啊。我说不是嘛，那就是静下心来。我就觉得就是没有那个缘嘛。不是啊，你看什么缘？他觉得你这个理由没办法说，没有缘我就把他整成有缘就好了。整成有缘啊，你看我打折。对啊，因为我们那个经理有点胖嘛，他就说有点胖嘛，然后他就说这那没有缘，我帮他抽脂啊，就帮他整就好了嘛。主要是看他的能力嘛，不然你去找啊。我说好，算。后来就一直到那个他，就是他一直都很懒散。然后比如说像执行长像我爸，他执行长难得有时候去五楼去弄头发，因为我们有那个执法有洗头了嘛，他难得去弄头发。可是那一天，因为我们的规定是客人跟我们在的时候，你一定要等到我们下班，你要锁好门才能下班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那一天居然我后来下班去诊所的时候，执行长在里面弄头发，可是外面完全没有员工，哇，空无一人。然后我就已经，这是成何体统啊？对，然后后来呢，我就下去二楼，我就跟你这样讲说楼上怎么回事，他就说哦，被你说中了，我觉得还是你会看人。他说还是被你说中了，已经被他，就是他已经把他骂一顿了这样。他就说这个人真的太懒散，而且什么事情都没做好，进来业绩也没有很努力，想要去想一些方案这样。所以最后证明你还是对的，女人有的时候那个直觉真的是很准的。对，好，那 Kelly 呢？Kelly 刚才讲说会帮何荣请一个助理来打点一些事情，为什么你们助理要请男的？有没有考虑要请女生呢？其实我从一开始就发现说，我们两个之间我就是女生啦。然后其实何荣真的是个好男人，因为之前我们有就是也有其他的一些，每次有人来帮忙，只要是女生呢，所有的包包都在他一个人身上。好，变成何荣要帮助理的忙了。对，所以那个时候我们就决定要帮何荣找一个帮手的时候，我就说一定要180以上，而且一定要是个男生，孔武有力。对，然后呢，他的做事的那个效率就如同于我，所以他必须有男人的外表，然后内心就像我一样细腻。然后我就开始，这种好人才哪里找？所以我就请上帝帮我找。我真的，一祷告之后，这个人就出现啊。所以并不是说你特别挑选性别，而是因为当时有这样的综合考量啦。我觉得我跟他很合啊，就是因为这个原因。因为我负责跟他做事情，我现在负责跟他聊天，当好弟兄、好兄弟，我觉得这样的配搭就很好。然后我需要他的，就是因为
老婆会担心的就是先生有没有被照顾好，就他的心思也跟女生一样细腻。嗯，那我就觉得超赞的，因为这样的人就是说他会不会爱上你先生啊？太好了，他明年打算结婚，所以没问题。所以都有做过基本上认识跟调查了。盛梅，你刚才讲的哈，就是太太去经纪先生失败的例子，但其实也有成功做得不错的例子吧？对，大家知道伍佰老师的太太是谁吗？对对对，很多人不知道。伍佰，我们要称他伍佰老师，我也是他粉丝啊，这是很难得找到的照片。他是陈文佩，其实就是他的经纪人。他们在一起这么长的时间，2003年的时候他们在福冈结婚了，没有任何的婚纱，没有任何的喜酒。那能够搭配伍佰老师，就只有陈文佩。为什么？我刚刚要讲就是说。来，谢谢哈，助理。通常呢，每一个艺人他有不同的个性，那你做经纪人的要了解他的个性。刚那个失败的例子是在于就是经纪人做的很强那方面，但妻子的角色做的比较弱了一点。那陈文佩，你看一直以来啊，因为伍佰老师本来就是一个很酷的男人，他不会说我爱你，他也不会给你搞浪漫，说来一个什么花前月下一束花，这不是他的风格。他其实是蛮木讷的，对不对？对，所以当他们结了婚。2003年结婚，其实2007年左右，伍佰老师才开记者会说：“对啦，你们猜的没有错，我们已经结婚了。”然后伍佰老师，因为一般来说他很少讲那么多话，他就说：“只有他懂我，因为只有他可以容许我完全不要开口。”对女人来说很难，你老公一天到晚就不讲话，闷葫芦，对，很难相处。我觉得陈文佩他同时兼顾了一个妻子跟伴侣的角色，就是说，当老公很累了，因为他在舞台上他的精力都发泄光了，对，回家回到家，你不讲话没有关系，因为我也累了，我可以包容你，然后你需要什么我就给你。所以他们这一对，你看到现在为止，而且伍佰老师除了就音乐之外，他就是看看电影。前阵子不是有一个小小的事情，他们就是。陈文佩开车，然后他们出来之后遇到警察临检嘛，然后陈文佩还帮忙帮伍佰老师就说：“哎，怎么会是这样一个状况？”后来那个临检的警察还把他们临检的过程PO在网络上，好像引起了一些争议。那是唯一一次伍佰老师有替他的老婆讲话，请把那个PO文去掉好吗？所以他们两个人其实是互补的一个状态，到现在为止至少互补的非常好，堪称典范。是，对对对。好，那我们就要请雅云老师啦，来给大家一个。方向什么样子的面相的女人哦，特别有帮夫运，适合来介入先生的事业。在古代的相学当中，有一个就是表格，那么这个表格很好玩。那么它的表格就是说，哎，我在择妻的时候，我必须要看这样的几个事件。那么这样呢，其实呢，先生呢就会有所谓的一个好的妻子。那么太太呢也可以旺夫哦。所以呢，它其实是有一些口诀的。我们来看第一个，就是女人子如葱。那么其实丈夫出去找成功。那么这个女生的手呢？要像葱一样细细长长吗？你迷你有啦，小针细小针点缀的，而且它的你看，全身最细也就是我的最细，而且又白，对，那手应该不是做的吧？不是啊，不是，这是宜兰三星葱，这是漏财最棒的，是碎碎碎，好漂亮。事实上，我们这个看这个看手相来讲哦，那它其实是有比例的。像我这样的一个相学，大概身材是指160公分到175公分之间的女生，那么她手比较细。但是有些人说，老师我是甜不辣的手，那其实她也有这样子特质，就是说身高比较矮小的人，那么事实上呢，她也有就是这样的旺夫运哦，那么是甜不辣的手。那么第二个叫做眼睛深又动，那么这里面呢。情深意更重，那其实呢，又有一个人在这里面呢，是最符合的，还是我们的小针，又是小针，不录了啦，情深意动，这样，我们要讲的哈，这个是千挑万选呢，对，千挑万选，眼睛要圆，而且要黑白分明，哇，这样的人呢，他不会随意的干涉，就是先生的，就是处事的风格，可是他该说话的时候，他就会说话。那么是一个我们讲他是理智很清楚的一个人哦，那这个是很棒的一点。那么另外一个脸圆香唇红，那么气势定如虹。那么刚刚呢就在找到底这里面呢哪一个符合这个脸，我脸蛮圆的，我脸没有一万的，是我们的佩珊。
我们注意看啊，其实他像脸是有点尖，但是他在嘴巴合起来的时候呢，然后你看这样的，我要故意怎么样？是他的脸圆，然后他的嘴巴呢是比较所谓的红润型的。那不管他在说话的气势上面也好，就是行事作风也好，你会显得比较稳定。那么在对待另外一半的时候，当你讲出来，你不会随便乱说话。确实，我是我们家比较沉稳不慌乱的那一个。对，但是你说起话来的时候，丈夫就一定要听。令如侯还蛮好笑的。因为我最近看到周刊提到他们夫妻俩的爱情故事，我超感动的。然后他先生就提到为什么去追佩珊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那个永康先生呢，有一次就请了所有同事，他们是同事嘛，大家来家里面喝酒吃饭这样。然后因为他是单身嘛，那个时候就家里也就弄乱七八糟，那时候他们还没谈恋爱。他说当他在喝酒，然后大家陆续就吃的乱七八糟的时候，他就看到有一个女生默默走到洗碗台，在那边洗碗。他说他看到她的背影，就觉得这就是我的老婆，对，将来如果都帮我洗碗，所以他是因为看到你的背影。我是十多年来如一日哦，永远都是朋友在那边聚餐，我是负责收碗盘、切水果。而且你要知道，她老公讲这段话的时候，眼眶是含着泪的。不要这样子嘛，含着泪的，感动到不行，是感动到含着泪这样说，她就是我的老婆了。对，所以啊，我就说我跟永康也是，我经济他，他经济我，好不好？我们互为经纪人，所以他们那种苦处，我们都还蛮懂的。那么再来看一个樱桃小嘴。说话甜美，那么在相学当中，声音事实上它占的分数是非常高的。也是一个人说话声音好听，那么其实他的分数呢，就是帮夫运呢已经占了80%。对，因为他说话先生容易听得进去，对不对？那我们看到这里面哪有樱，谁有樱桃小嘴？就他。我没有樱桃小嘴，其实嘴巴还蛮大的。我们都后进，对不对？对，小珍她嘴巴合起来的时候，读起来的时候，其实她整个比例来讲，我想到一个孙芸芸，但我们等一下来听她的故事。OK， 好，对，孙芸芸嘴巴很小，对，她嘴巴很小。好，再来看一个姐妹家，讲话甜美，你怎么？哎呦，我中了两个了，中了两个。来，柳眉配杏眼，那么。夫家真有脸，那么这里面其实比较有具代表人物的，其实就是大 S 啊，对，所以呢，其实呢，当然如果说要透过整形的话不太像，那么一定要你原来的样子就是这个样子最好的。那么再来看一个人中生长，叫做福寿绵长。小珍又是你啦，人中生长哎，对，基本上呢，这样的人有旺夫的格局哇。那么而且呢，其实小珍在说话的时候，如果他的法令纹呢，他将来就是说话声音说话的时候有法令纹。再深一点，那么基本上先生一定会听他的，还要法令纹，对，法令纹要深，你不能去把它弄掉哦，对啊，就把它留着，这样阿良就会听到。不要打，不要打，或者什么肉毒都不要打哈。好，谢谢老师。所以这些是具有旺夫相的。那我们就来讲孙芸芸跟廖振翰，他其实就是那种杏眼，然后说话细细的，然后又樱桃小嘴，其实三个特质都符合哎。可是，一般人都会觉得说他好像管那个某某广场啊，风很大的那个百货公司管很多哎。那个明明就风很小。对啊，风很大呀。哦，风很小的百货，微微的风。其实我认识的他，以及因为我另外一个朋友跟他非常要好，他说他其实他因为就是长得还蛮可爱的，然后呢这个穿着也蛮 fashion 的，所以在百货公司的经营上面确实啦，至少这个代言服饰啊干嘛啊都帮先生很大的忙。至于是不是那么的精明干练哦，其实我们倒是保留比较，就是有一个比较保留的态度，就是至少他跟我们刚刚讲到的那个某大集团的很 cam 咖的那个媳妇比较起来，其实两个人的风格是完全的不一样。而且我曾经听过我同事讲过一个很有趣的故事，他说他有一次去采访廖振翰跟孙芸芸这对夫妻的时候，他就问廖振翰说，你最爱你老婆哪一点啊，全身上下哪一点？结果呢？廖振翰就说，我最爱他可爱的地方，因为他的人格特质实在太可爱。廖振翰就举了一个例子，他就说，孙芸芸每天起床的时候都会问我一个问题，同样一个问题，起床哦，刚起床哦，都没刷牙的时候就会问廖振翰说，老公，我今天漂亮吗？可是廖振翰就会觉得为难你，学了这么不像，真的好为难哦。没有头发就不一样，长得就不一样。可是真的，这就是孙芸芸会说的话哎。对，因为他可以想象嘛，对，很奶，就是散奶。然后廖振翰就会觉得说，哎，你都还没刷牙，都还没洗脸。可是廖振翰还是会回答说，老婆，你今天好漂亮哦。然后孙芸芸心情很开心，那当然对老公就很好啊。那老公上班就特别精神百倍啊。对啊，家有娇妻嘛。起床是要问颜值挂在老公，嘴巴还臭臭。小珍，那你每天起床第一件事情都问阿良什么？
他都会比我早起床啊，可是他都会，比如说起床，他的习惯是起床之后，他到外面就是客厅喝咖啡，然后看个球赛再出门。可是他出门之前，他都会进来，因为我都还在睡嘛，他都会进来抱抱，然后亲亲这样。哇，好棒哦！我们今天才知道，做老公，原来他也有新好男人的特质哎，有，不是常常急着往外跑，而是还要回过头来先。他有时候真的，有时候急的时候已经迟到，他冲出去会再冲回来，就是冲到门口忘记了。会再冲吗？哇，这个贴心的小动作赢得了在场的女性一致的肯定。对，拿回，就拿回。那邱医师评评理啊，怎么样夫妻啊，在共同事业的合作上，能够把领域分得非常的清楚？我们看一下，有一个叫拉倒，这是在优点吗？好性感呢。最后一个，叫做那么见人下，哎呦，这么严重，这样的人哦。